谷制造的黄桃白桃罐头礼盒，深受男女老幼喜爱的黄桃白桃罐头礼盒，送礼最得体。剪刀石头布，我飘上钩，嘿嘿，嗯，坐好了，爸爸，谢谢你。罐头之王桃子罐，哦，好厉害哦！你吃到桃子了？是从垃圾场捡来的啦，一定是有钱人吃完以后丢掉的。哦，而且我左右的罐头不一样哦。哦，嘿嘿，怎么样啊？上面写什么啊？哎，不知道哎，我看不懂。不过这个声音跟鱼罐头不一样哦。哦。嗯，借我踩一下看看。不要，小气鬼，这不是垃圾场捡来的吗？可是是我找到的，所以是我的。我只是要借踩一下。不要啦，借我踩啦。不要，借我踩一下啦。不要啦。鞋子都没拿就跑回来了，去跟他道歉嘛。我又没有做坏事。如果你不赶快去把鞋子拿回来，会被妈妈骂哦。再说，你自己不是也有爸爸做给你的罐头木屐吗？那是鱼罐头做的。不然下次叫爸爸用橘子罐帮你做嘛，那个就很大啊。橘子罐也不行啦。为什么不行？没有为什么啦。啊，柚子。什么嘛！欢迎光临。什么代志？妈妈，到底什么事的？买桃子罐头给我。你说什么啊？你知不哈？这种桃子罐头从以前到现在就一直都很贵重呢，除非是老人家都快病死了才买，要不然哦，平常根本就没有人吃得起。懂了吗？我懂了。怎么了，小朋友？根本就找不到桃子罐。什么嘛，是橘子罐。我回来了。你到哪里去了哈？老爸去打小钢珠，赢了这个回来哦。这个是，桃子罐是真的。你不是说你想要吃，要先吃完饭才可以吃哦。今天的甜点好豪华哦，我要开动。哎呦，吃饭不要吃得这么急的。哈哈哈，看着桃子罐吃饭都可以吃三碗饭了。那么为什么要倒着放啊？因为通常哦，罐头好吃的部分都在下面呢，所以把罐头倒过来开。原来是这样啊。
好的，可以吃了，给你。太好了，我要吃了。等一下，我的汁为什么比柚子少？哎，有比较少吗？你想太多了啦。是真的啦，我的绝对比柚子还要少。那我就跟你换。不过空罐头要给我。这有什么问题？就给你啦。太好了，我要吃了。好甜哦，好好吃哦。啊，好久没吃这种黄桃了。黄桃，这不是桃子吗？这不是黄色的吗？所以哦，才叫做黄桃啊！你看这里也有写哦，黄色的就叫黄桃啊，还有一种白色的哦，就叫白桃啦。黄桃，白桃，好吃哦！好吃哦！啊啊！好厉害，是桃子罐呢，恭喜你！这个叫黄桃啦。啊，原来这个字是黄桃哦，你好厉害哦！哎，等等我呀，看你追不追得到我。等我啦。午餐，干脆来做豪华三明治吃好了。我要吃三明治。说到三明治，你们知道三明治最早的起源吗？三明治是18世纪的时候英国某位伯爵发明出来的。据说这一位伯爵非常喜欢赌扑克牌。扑克牌？据说他只要赌起扑克牌来，可以2天3天都不离开牌桌，他的三餐就成了问题了。他觉得花时间去吃饭太浪费，偏偏啊肚子又很饿。后来伯爵干脆把火腿跟蔬菜夹在两片吐司中间，随手抓起来就吃了。啊，这位伯爵叫什么名字啊？就叫做三明治伯爵。难怪叫三明治。哎，吉子啊，你去买三明治的材料回来。啊？你如果不乖乖听妈妈的话哦，你想干嘛？就给你吃脸颊三明治。各位早啊，今天就是除夕了，今年也只剩下这一天就结束了。哎呀，红白歌唱大赛看完了，年夜饭也吃过了，除夕的跨年也倒数过了，就只剩新年初梦了。提到新年初梦哦，就想到高山还有老鹰，还有茄子。听说只要出现其中一样，就代表吉利。可是这几年我的新年初梦都是……天气好好哦！老爸，快起来呀！祝你新年快乐！来准备做年菜了！啊啊啊！垃圾！啊！明邦哦，哎，为什么会做那种梦啊？我想起来了啦，梦见垃圾那一年的除夕当天，刻满了哦。哎呦，今年最后一天收垃圾的时间也太早了吧！一定要想办法先放在这里了。哎呀，丢啦，还有阳台啦，因为放不下才放到阳台去。结果害我连楼下都要帮忙清干净。才会梦见垃圾的啊，丢了啊！去年好像也是，我今年哦是很努力的打扫的呢。好，今年一定要好好的拟定垃圾对策，我不会再把垃圾放在阳台上了。把最后一次跟开春第一次的垃圾回收日圈起来，哼，啊，这样就可以了。啊哥，这中间还隔很久呢，这段期间的垃圾要摆在哪里才是问题？丢了！等着
看好了，臭乌鸦，我想到好办法了，我绝对不会输给乌鸦的，放在这里就绝对不会被乌鸦给咬破了。这下子我看你要怎么跑进去，这次是我胜利。喂，哎，把垃圾放在车子的后车厢里面，不行呀，这还用说？结果去年的初梦还是梦见垃圾啊，今年真的哦不想再梦见垃圾了啦。买年货要来煮年菜了。妈，你干嘛这么嗨啊？难得到百货公司有什么关系啊？既然是除夕，就好好买一下吧。爸，有什么不对吗？有带壳的牡蛎耶。我从来没有吃过这种的，好想吃吃看哦。哎，老爸要买是不是啊？啊，就买吧，那就需要这个。可是那个最后还是要丢掉。可是不买冰桶的话，我们要怎么拿回去啊？就是啊，不新鲜吃了会出事的。话是没错的。妈，你快点过来看，这个便当看起来好好吃哦。是栗子饭啊，好像很好吃。真的耶，看起来好好吃哦。今天的晚餐应该还没准备好吧？哎，还没有啊。妈，那就买啦。你们两个真的这么想吃哦？要买吗？谢谢各位顾客的捧场。盒子最后也是垃圾。再来就是年菜要用的食材了。喂，年菜买现成的好了。就是啊，回去再做也太累了。我赞成。我吃的好撑哦。栗子饭跟牡蛎都超好吃的。好。真是太棒了。这些最后全都变成垃圾了，还有那个也是，明天过后就是垃圾了，都好的，垃圾回收日是。怎么啦？马上就要过新年了，过年后收垃圾的日子。要等到九号那一天了，全是腥味的冰桶，还有快发臭的牡蛎壳，还有便当盒，年菜的容器，全都要等到九号那一天才能丢。够想买是无好啦，今年不能再梦见垃圾了，绝对不行。时光机器皇家号出发了，快到九号 ，Go！ 要把这些垃圾拿去处理掉。大概正在做美梦吧。好胀哦。趁节目还没有开始，赶快把碗盘收一收。对了，明天我要带便当。是啊，你明天要上班哦。哎呦，你怎么不早说啦？这样我才有办法帮你留菜呀。我看看哦。哎呦，没法度啊啦，没东西，真惨。明天放假，我想说没有人会带便当啊，所以就把菜都煮光光了啊。早知道刚刚就不要吃那么饱了。老爸也真是的。既然明天放假也要上班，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啦？哎呀，没办法，我看我还是要出去买菜呀。可是已经八点多了哎。我会快去快回。
加害呢，每次这么重要的事情都不早点说了。这个时候大家都要回家了，如果不赶快去买的话，会全部卖光光的。没想到还有这么多人，这些男人都是刚下班的哟。我很少这个时候来超市买东西，感觉还蛮新鲜的。不知道现在年轻人都买些什么菜。哎呦，怎么都买这种油腻腻的东西呀？都这么晚了还想吃这些炸的哦？哎呦，这样对肠胃很不好呢。真的买下去哦？哎呦，家更小，竟然想想就讲出来了。老爸的便当菜要买什么嘞？我看就买冷冻炸鸡块，还有综合蔬菜好了。好了，买这些就够了啦，赶快去结账，好早点回家。出什么事情了？怎么围这么多人呢？现在开始卖这套餐了。市区的菜肉便当，现在全部都半价特卖。是啊，半价哦。这些全都半价哟。没错没错，全部都半价，而且三盒只要算你100块就好了。是啊，三盒只要100块。哎呦，为什么白天的时候不卖这个价钱呢？我要炒饭，还有什锦饭。我看看哈，还有煎饺。煎饺嘞，烧麦看起来也不错呢，炒面好像也很好吃啦。怎么办呢？三盒才有便宜呢。我看看哈，烧麦不要好了啦。可是真的好便宜哟，还是买六盒。真的是捡到便宜的，关店前还有这种大特价啊嘞。可是害我不小心买这么多。又怎么了？到底怎么了？又这么多人了？不要哦！沙西米也半价哦！半价标签都已经贴好了，全部都半价哦！什么啊？会被抢光了呢？小 case 的，白天特价时抢的比现在还要凶，这根本不算什么。我要买那一盒尾鱼，那还不如买鞍鞯，尤其是这一盒，不要买肉鱼，改买甜虾，所以应该要买这盒、这盒还有这一盒。五亚伯啦，连寿司也打折。是的，寿司现在也半价出售喽，我要贴半价标签啦。是啊。老爸的、橘子的，还有柚子的，这个，还有这个，还有这个。我这个家庭主妇可不是当假的呢。这是什么情形啊？我好像买太多了。我看还是换一点回去好了。大哥救回来救回来啦！不行不行，卖到小梅了啦！你妈，都来救回来！牛排也全部半价。可是好想过去看看。牛排也全部半价。连牛排都半价哦！等一下啦，这是我先拿到的啦。终于结束了，没想到我竟然这么经不起诱惑。华太太。恒山太太哟，好久不见了。真的好久不见呐。我最近啊，开始去上班了呢。假期的哟。小孩子都长大了嘛。我刚下班，所以大部分都这个时间来买菜。难怪，我说嘛，最近都没有看到你呀。花太太，你也这么晚买菜啊？没啦，我出来买便当菜的。花太太，你买好多啊？好像买太多了一点哦。这个时间来买菜，真的便宜好多。就是说啊，我也是常常不小心就会买太多了呢。真的会这样呢？这一盒半价，看样子大家都有不一样的生活方式。这一盒也是半价，这个也是半价，这是三盒100元。
哇，原来超市晚上都这么便宜哦！我从来都不知道还有这么棒的 shopping 天堂。现在既然被我知道了，以后我就是夜晚的女王了。啊！你怎么买这么多回来啊？你们赶快给他看清楚，连沙西米都有。我是叫你们看标签呢、啊。半价。哦，连这个牛排也半价哎！这盒尾鱼寿司有十个哦。虾款厉害哦，我买回来的这些东西哦，全都是半价哦。嗯，是很厉害啦。可是妈，安座啊，你买这么多要做什么？哎呦，这还用问啊？当然是买来吃的啊。可是大家都刚吃完晚饭而已啊。你忘了。就是因为吃光了晚餐的菜，没有便当菜，你才去超市买的。捡便宜捡到忘记了这件事吗？我去上班啦。嘿嘿，老爸，你忘记带便当了啦。哦，你撞了三层啊！你多吃一点，补充点营养啊。嗯，我哪可能吃得完嘛？什么？到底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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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会有三个地方变了，总共有三个地方不一样喽。哪里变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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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会吧！妈太过分了，为什么不叫我起来呀、啊？够了、嗯！我有来叫你起床哦，是你自己睡得跟死猪一样，啊，嘴还亏亏的，根本就叫不起来嘛！讨厌，让开啦、我走了，路上小心哦！惨了啦，要是没搭上那班车，一定会迟到的。上了，嗯，这是什么头啊？真是难看到一种境界，要赶快到学校去把它弄好才行。啊，米岩木同学，岩木同学刚刚好像故意把头转过去了。花橘子，你是不是睡过头了？是吉刚。哎，我才应该觉得恶吧。你看你那是什么头发？刘海全部都翘起来了。要你管哦。岩木，你觉得他这个头发怎么样？岩木同学，睡过头就算了，还头发乱糟糟的到学校来，你觉得这种女生怎么样啊？搞什么？吉冈真讨厌，为什么要故意这样问岩木同学？走啊！你们住在这里做什么啊？再不快走，上课就要迟到喽！啊，惨了，没了会跑。花同学的头发真的蛮夸张的。就是说啊，受不了，真的被他打败了。我在公车上差点跟他四目相望，哎，我就赶快转过头去，当作什么都没看到。是故意装作没看到的。我那个时候是不是应该跟他说一声早安才对？哎呦，岩木，你干嘛这么在意这种小事啊？不用在意，没什么。花橘子他神经大条，不会在意的啦。真的吗？谁说的？我超在意。哎，今天从一大早开始就很不顺，没关系了。睡过头就算了，还头发乱糟糟的到学校来，你觉得这种女生怎么样啊？真是气死我了！吉冈那家伙竟然还这么说。哎，好了好了，你就别在意这些了。当然会在意啊，我真的觉得好失望哦。好了啦，橘子。啊，为什么我会睡过头嘞？为什么我会在不知不觉中把闹钟按掉，然后继续睡啊？到底为什么？不行不行了，不可以再这样下去了，一定要想想办法。
有错，只要换一个新的自己就可以了。从明天开始，就换一个新的花橘子。早，各位小鸟们。花橘子同学来了，花橘子。各位同学早，今天的天气好好哦。哦，花橘子同学今天又是第一个到的，酷哦，气质看起来就是不一样。好漂亮。早啊。哦，早啊。没错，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小青，我真的很想换一个全新的自己。哦，那你就努力看看吧。嗯，小青，你为什么那么冷淡啊？你呀，像你这种怠惰的个性，可没那么简单就能改过来。越是这样的人，越老是爱重复挑战徒劳无功的事。那我该怎么办才好嘞？I don't know. Bye. 有个奶呀，每次讲电话都讲这么久。妈，我跟你说，我想要改变自己。嗯，我要换一个全新的自己。这样哦，那就去换呐。嗯，什么态度啊？我跟你说啦，用讲的较简单啦，人不是那么容易就可以改变的。我都叫你几百次了，哎呦，还不是根本就叫不起来。好啦，知道了，从明天开始，你不用再叫我起床了。嗯，是吗？我明天一定会自己起床的，我会起来给你看。嗯。嗯。等着看吧，我一定会换一个全新的自己给你们看的。换一个全新的自己，我必须要先有充足的时间。嗯，1、2、3，做个伸展操来放松身体。3，再看本诗集，让自己心灵沉静。接着挑一件要穿去学校的衣服，并且把它折好，早上才不会慌慌张张的。然后整理一下仪容，再听个音乐放松心情。最后就只剩下早睡早起了。早睡早起，早睡早起，早睡早起，为了全新的自己，为了全新的自己，为了全新的自己。不会吧？怎么会这样啊？惨了，来，要迟到了。嗯？哎，是你自己说从今天开始不用叫你起床的哦。我要去上学了。路上小心哦。上了，嗯，早安啊，花同学。早啊，野木同学。啊，你的头上好像有什么东西。嗯，啊，就是这个。嗯，谢谢哦。啊，丢脸死了。没关系啦，就算改不了，也不用这么难过，至少你尝试过啦，这比较重要。谢谢，我看我是没救了。今天要做的料理是不用炸的天妇罗盖饭。材料总共四人份，请事先准备好哦。各位呀，首先呢，把芝麻油倒到锅子里面预热，然后放进综合海鲜料，稍微给它炒一下，再把天妇罗酱汁淋上去。撒落来嘞，把炒菜锅里面的一些酱汁淋在白饭上面啊，再把锅子里的料放上去，然后就是豆的绿豆。最后把很多的杂面粉粒撒在最上面，再把剩下的酱汁淋上去，不用炸的天妇罗盖。哎，啤酒一点都不冰啊。啊，怎么可能？嘿，真的呢，啊，我明明早就放到冰箱里面去冰的啊。这个麦茶好像也温温的。啊，真的呢。你真的有放进去冰吗？嗯，超市正在特卖呢。可是今天好像很热呢。嗯，有实在不想去，可是不去的话就亏大了。嗯。
好热哦，好像走在铁板上面一样。嗯，哎呀，讨厌的，走开。嗯，买的生鱼片，也买了绞肉跟牛奶，在回家之前可能会臭掉。啊，丢了，不能再让体温把它们给热臭了。嗯。不能让他们碰到身体，你要快点回去啊，不然会臭掉呢。我回来了，冰箱冰箱都没有东西可以吃。啊，好凉哦！哎呦，想了。东西会臭掉呢，什么事啊？还问什么事哦？难怪冰箱里面的东西会一直冻不冰，原因就出在你的身上了。哎呦，每天有事没事就来开冰箱，温度就会上升，当然不冰了。我哪有让它温度上升啊？夏天就必须要减少开冰箱的次数，不然温度就会上升，里面的东西都会臭光光了。哦，老妈的头上热到冒火了，要赶快拿进去冰。你看看我啦，连去买个东西也是又跑得回来呢，累死了。已经开过一次了，还要等一个小时才可以开哦。哈，可是人家想吃布丁呢。布丁哦，啊，你刚才为什么不早点拿出来啦？我是想要拿出来呀，可是你还不是因为你把冰箱门啊给开得大大的。那是因为以后要开冰箱门的时候，只能够把门打开20度。20度。这样冷气才不会跑掉啊。只可以打开这样的一条细缝，在不哈？哦。橘子啊，拿一下。嗯。什么？把冰箱里的卤味拿出来。我现在正在做汉堡肉，没有手可以拿的，给你哈。卤味。哎呦，你忘了哦，20度。哦。嗯，我没看到在哪里耶。啊，不是有蓝色的那个盒子？蓝色的。嗯，哎，有了！哎呦，唔丢啦，那是酱菜，圆的那一盒啦。啊，好了啦，再来一次。啊，哪一个啊？这个吗？不对，嗯，还是这个？也不对，辛苦我啦！开门的时间最多是一秒钟啦。什么？一秒钟？那样太短了吧？哎呦，你在说什么啊？人家在说注意一时受伤一辈子，在说什么根本听不懂，这根本不可能，哪有办法在一秒钟之内就找到卤味啊？啊，你真是没卤用呢，连一个卤味都没有办法拿出来，你将来哦怎么嫁出去的？啊，你下来。就是这个卤味。啊。看样子哦，还是要我亲自出马才行呢。哎，这种无聊的事有什么好骄傲的？哇，好凉快呀！啊，冰箱就应该这样才对啦。20度一秒钟。20度一秒钟。真是的，这样根本静不下来开冰箱嘛。每次只要一开冰箱门，妈就会马上出现。哎，好想吃泡芙哦。我们家有泡芙哦。有啊，可是如果再去开冰箱门，妈一定会碎碎念的。嗯，我没有办法违抗自己的食欲。好吧，姐姐，我要勇敢向前，我要去拿泡芙来吃喽。我知道啦，只能开20度，而且只能一秒钟，对吧？你知道就好，知道就好了。嗯，没办法，里面乱七八糟的，什么东西在什么地方根本不知道。妈，嗯，冰箱你也整理整理嘛，
这样子泡芙放在哪里我根本就不知道。甘美，基本上要只花一秒钟就找到东西，这是不可能的事嘛。哎呦，哪有这回事啊，龚金奶，你如果是我的小孩哦，就应该多用用这里的。啊，你看清楚了，首先看一眼之后就先关起来。然后嘞，靠刚刚看到的那一下子来确认想要的东西在哪里。可能吗？泡芙应该是在上面数过来，上面数过来第二层，是在左边的。确认以后哦，下一秒钟就把手伸进去把它拿出来。看到没？有没有？懂了哦。没那么厉害。秋风起，正是要去忘洗澡水了。具有滋补养颜、防老功能的食材，现在开始热卖了。果汁，果汁，我也要。对了，还有优格吧？有，是这个吧？不对，是这个吗？你们两个在冲洗啊哈？这样冰箱怎么会凉了？哎呦！安住啊！冰箱好像不动了耶。好像是。灯不亮了。不会吧，故障哦。还不都是因为你摔门摔得那么用力。这下怎么办呢？哎呀呀，呜呀呀，我怎么办？这一些今天就要全部吃完，不然通通都会坏掉吧。哎呦，你们在干什么啦？不要站着发呆啦，赶快把它们吃掉！快点，快点！进来，进来啦！万一坏掉了，不是很浪费？哎呦，我靠，进来啦！等一下，等一下！干嘛？我的暑期辅导快要迟到了啦！我也是跟别人约好了。不管了，你快点走开啦！搞什么？真是！柚子啊，你不是跟我说要出去？是要出去啊，可是洗脸台现在被杰占去用了。他一定又是睡到时间快到了才起来啊。哎呀，这个人哦，真是没办法了。啊，拍死，让你久等了。妈，我要吃饭。先去换衣服再来吃啦。啊，我忘了。走死了！让杰迁徙就是会这样，讨厌死了！干什么哈？坐下来吃啊！可是人家快迟到了嘛！哎呦，你这囡仔哦，到底是想到谁啊？这么粗心大意！好了，这个毛絮，难道是皮毛？我吃饱了。你在看什么啊？没什么。菠菜卡在牙齿缝里，好难过。是吗？贼脑的，这有什么关系啊？因为用牙签剃不下来啊。我又不是这个意思。那你到底要干嘛？刚刚在毛巾上。毛巾有什么问题？好像有类似鼻毛的东西在上面。啊？什么跟什么啊？太好了，拿下来了。吉子啊，你怎么还在这里？惨了，我要走了。等一下，不准再把鼻毛摘上去了。跟你说，我不知道啦。鼻毛，毛巾上面有一根短短的毛，那应该是眼睫毛吧？柚子，你真的很龟毛哎！是你太粗鲁了吧？我这叫做胸襟开阔。哎呦，不要吵了啦，快点去！真是有够脏啊！哎呦，好热哦！
小佑，去你们家避暑好不好？好啊，去我们家喝果汁。Thank you。哎，对了，今天有在你们家里吧？啊，你说谁在家？当然是橘子小姐啊。橘子小姐？怎么样？到底在不在家嘛？她去参加暑期辅导了，不在家。啊，橘子小姐不在家哦？什么嘛，超失望的。啊。那是什么时候呢？只有一瞬间，虽然只是擦身而过，不过她好耀眼。那时候的橘子小姐，我以为还有机会见到她的说。你这个家伙怎么还在说这种鸟话？什么嘛，我很认真呢。因为小佑你是弟弟，所以当然没有注意到她的可爱之处啊。可爱？哪里可爱啊？你真会说笑，我肚子好痛哦。我回来了。你回来了？我正在洗浴室的啊，想说裙子织得很麻烦，所以就给他。进来吧，藤原。打扰了。欢迎，请进，请进。不用客气哦。拜托你，藤野，你就当作什么也没看到。不用担心。哎，对了，刚刚那个人真的是橘子小姐的亲生妈妈吗？哇，这还用说？他们母女实在一点都不像呢。根本就一模一样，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啊切！我把果汁跟零食拿来了。哦 ，Thank you。我先去洗一下手。洗手台在那里。Thank you。小佑，橘子小姐都是用那条毛巾在擦脸的，对不对？没错。啊，橘子小姐每天早上都用那条毛巾。啊，橘子小姐每天擦脸用的毛巾。嗯，好香哦。住手啊你！这样不错哎。我回来了。啊？我跟你说，在这条毛巾上面有沾过鼻毛啊。鼻毛？我老姐是一个会把鼻毛沾在毛巾上面的女人哦。你骗人啦。我说真的。拍谁啊？戳破你的梦想？哪有可能会这样啊，橘子小姐怎么可能会有鼻毛嘞？哇哦，那一定是眼睫毛或是眉毛。我告诉你，那根毛绝对是鼻毛。你骗人，橘子小姐绝对没有鼻毛。我说的是真的。小佑，你一定是弄错了。快点清醒过来，藤野，看清楚现实。我姐姐她有长鼻毛了，而且她的鼻毛还长得非常茂盛。柚子，你来一下。你说谁的鼻毛很茂盛呢？真是的，干嘛在你同学面前讲那种话啊？柚子，你根本就不懂什么叫体贴。你才是嘞，把鼻毛粘在上面的人才不懂得体贴。就跟你说，那是眼睫毛。不要吵了啦，赶快吃饭。是鼻毛？是眼睫毛。你们很完嘞。又来了，你动作能不能快点？唉，毛巾，毛巾。你刚刚有用手往鼻孔里勾，你有勾，你有勾，那个果然是鼻毛，是鼻毛。你真的很烦呢。果然是鼻毛。那有什么关系呀？当然有关系啊。No, no。我不会把玛丽安交给你，这要由玛丽安自己来决定。谁能活下来，谁就能跟玛丽安结婚。No！ 艾伦，燃烧吧，燃烧吧，艾伦。No。为了一个女人，害我失去了最好的朋友。艾伦。艾伦，你回来呀。
妈，没有看到印章哎。啊，我最后一次用是在桌上啊。就是没有，我才会问你啊。没有啊。啊，有一点微的，我记得在这里呀、啊。哎呀，你看，不是在这。有啥咪好看呀、啊？印章用完了，就是要放在容易找到的地方啊。是是。哎呀，好奇怪哦！哎呦，跑到哪里去啊？哎呦，讨厌啦，老爸！我不应该回来吧？啊，不是，不是啦！到底跑到哪里去了？你在干什么？老爸，啊，你有没有看到印章啊？印章？对啊，找不到呢。我记得最后一次用是在玄关这里啊。什么嘛？我还以为是什么呢？这种芝麻小事，真是对不起哦。哎呦，真是奇怪呢。会不会掉下去跑到鞋子里面去啦？不会吧？印章，这个该不会就是那个印章吧？我是快递，来呀、啊，辛苦你了。这是印章，麻烦请盖在这里。啊，谢谢。多谢、啊。啊，哎呦，是乡下阿布寄来的呢，怎么整箱都弄得脏兮兮的啦？哎呦，哇，连手都被弄脏了。哎呦，不知道寄什么东西来，希望是一些好吃的东西。放在那种地方，当然找不到了。揣摩揣摩，印章啊，你在哪里呀、啊？印章怎么会在这里啊？一定又是妈，每次都放在这种奇怪的地方，然后才来引起一阵骚动。印章，印章，无呢，家嘛无啦。哎呦，跟他说一定要放在容易找到的地方，他就是不听。放这里应该就会注意到吧 ？OK。哎呦，猜到啊，猜到啊！什么嘛，原来放在这里哟、哦！难怪我会找不到啦，我完全没有印象放在这里呢。啊，这样一来就可以申请那个了。OK， 今天一定要好好的决定一个适当的地方来放。要放在哪里好呢？适当的地方，我看放这里好了，放这里。来呀、啊、来呀、啊，动作快点了！哎呦，等你啦，柚子，谁叫你突然说要印章？我不是早就说过了吗？今天之前一定要把统一购买教科书的申请单盖好章交出去的。好啦好啦，别烦恼啦。啊，橘子啊，你知不知道哈？知不知道印章在哪里啊？啊，又不见了。哟，拜托，我哪知道？奇怪了，不是在柜子上吗？我是有在柜子上看到过的，啊，一下子又不见了呢。快点啦，我没时间了。哎呀，好啦好啦，我知啦。问题是我想不起来放在哪里咧。想不起来。我到底忘到哪里去啦？我说你有没有找过洗脸台啊？
哎呀，不是你家啦，在哪里呀、妈，我看你先冷静下来，好好想想吧。明天交好不好？不行，老师一再强调，绝对不准迟交的。哎呦，真是的啦，你不要站着发呆，赶快帮忙找啦。哎呦，算了，把银行用的章拿出来嘛。那个是很重要的章呢，刷刷去啦，不拿出来用也不行啊。厨房，厨房，为什么是厨房啊？妈，还没好吗？哎呦！哎呦！妈，那个不会吧？连银行用的印章也不见了。奇怪，找印章为什么连冰箱都打开了？因为上次电视上说，闯空门的事件越来越多。你是否认为住在大楼最顶楼就是很安全的呢？事实上，有很多闯空门案件就是因为看准了住户这种心理而犯案的。今天为您介绍几个防范宵小所能藏匿重要物品的地方，比方说像这个地方，冰箱。冰箱，有道理呢，一定没有人会想到这里。不用哎，小偷说不定也有看过这个节目呢。要不然就放冷冻库好了。但这里好像也……结果最后你到底把印章放哪去了？哎呦，就是想不起来啊，到底要怎么办呢？算了，柚子，把申请单给我吧。你干嘛签名啊？欧美也没有人用印章啊。我们又不是外国人。哈哈，无所谓啦。就是讲嘛，柚子啊，签名也 OK 啦，不愧是老爸。哈哈哈，你讲这什么鸟话？真的不行呀。废话，这还用说？真是的。印章到底到哪去了？好冷啊。在地球上的所有生物基本上啊都是存在于海里的微生物所进化演变而来的，所以说啊，在现在我们人类血液里的盐分比重，今天完全请不起进来做任何事。根据这个说法，应该说为什么每天都得像这样非来学校不可？在海水里边的话，会一整天都被关在这种建筑物里。根据这个说法，现在有很多的，我们到底是在干什么呢？华同学，你在发什么呆啊？你有没有注意听课啊？是。这一段我会考的哦。小佑，你在干什么啊？没有啊，什么事也没做。嘿，你干嘛？现在是午休时间，要不要出去？不要，今天不想动，觉得好累啊，而且外面好冷。那我也不要出去好了啦。从这里看出去，觉得走廊就好像水族箱一样，那些人就像在水族箱里的鱼。小妞，你自己一个人在笑什么？其实也没什么，你看那边有没有什么感觉？走廊，走廊有什么不对呀？不是啦，我只是觉得走廊上的人每个看起来都好像鱼哦。咦，你看走廊看起来像不像水族箱？有吗？你看那个，像不像尾鱼？真的耶，看起来的确有点像尾鱼。没错吧？那个是翻车鱼。真的耶，真的是翻车鱼耶，对吧？
你看那群一年级的，活像是一群沙丁鱼。哦，真的耶，是沙丁鱼！你好厉害，超好玩的。好玩吧？又来了耶！它长得像章鱼，真的好像章鱼一样。接下来我是什么呢？啊，是鲨鱼！鲨鱼。你们两个在做什么？没有，没做什么啊。回答要清楚简洁。对不起。下一堂课绝对不准迟到，迟到的话罚跑操场20圈，知道吗？知道了。吓死我了。就是啊，真的被吓死了。看样子海里面还真危险呢。一点都没错。下一个是什么嘞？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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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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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啊，那家伙太好玩了。那是什么鱼呀？没有这种鱼了，绝对没有。哎，你们是不是在玩什么游戏？你们在做什么？没有，该怎么说了，人看起来就像鱼，走廊看起来像水族箱一样。人像鱼，走廊像水族箱。你看经过走廊的那些人看起来像不像各种鱼？原来是这样。金鱼和鲫鱼。好厉害哦，石田。嘿嘿。哇，又来了耶。那是红鱼。的确是红鱼耶。来了一群女生了。那是一群热带鱼。热带鱼哦。那是什么鱼呀？海豹。你们好有默契哟。这个游戏真是无聊。干嘛？有的是你先开始玩的耶。是没错了。不过我是为了什么开始玩这个游戏的？为什么呢？这种是常有啦。这就是青春期的七大奇事啊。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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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白鹤。心地善良的老爷爷虽然觉得很疑惑，但还是帮白鹤把陷阱拿掉。白鹤恢复自由的白鹤非常高兴，一直在老爷爷的身旁跳舞。白鹤接着就飞向天空中去了。白鹤的叫声原来是那样的。就在那一晚，我有事相求。是什么事呢？在这下雪的夜里，原来是一位美丽的姑娘站在门外。她好像是在这下大雪的夜晚迷了路。老爷爷跟老婆婆很好心地答应姑娘借宿一晚，可是到了半夜的时候，老爷爷老婆婆可不可以借一下旁边的这间房间啊？没关系，你用吧。你要做什么呢？恕我无法相告。另外我还有一事相求，不管怎么样请你们千万不要偷窥哦。听到千万别偷窥，一般人总是反而更想偷窥。怎么样呢老伴？
太暗了，根本看不清楚。哇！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啊？哇！老爷爷，大婆婆，其实我就是白天被陷阱缠住的那一只白鹤的。今晚为了报答两位，